去年八月，小王和女朋友在杭州大麦运动河景天銮店办了两张情侣年卡，花了3555块钱。小王说，当时门店还没有开业，预售价格比较优惠。后来他一直在这里健身，直到前段时间搬了家。我搬到离学院府店更近了，因为那边的话只有几百米，到这里要将近2公里多，所以我觉得特别不方便。而且当时承诺好的是两天通用嘛，所以我也很自然的就想去学院府那边锻炼。然后去到那边之后的话，就被店员告知说就是不允许用这边，就是哪里办在哪里用。小王说，学院府店比河景天銮店开得早，办卡的时候店员口头跟他说过卡是两家店通用的，但现在对方已经离职了。此外他说自己明明是在河景天銮店办的卡，协议上却注明此卡只限在杭州大麦运动学院府店使用，收据也是学院府店的信息，办卡时他没有注意到。我之前是有去过学院府店锻炼过一次，就过年那会儿，那个时候也是没有被拒之门外的，所以我觉得很纳闷，当时明明是约定好的两天是通用的，而且你这边合同上本来就写着是仅限于学院路使用，如果认真算起来的话，其实一开始签合同就算是你们违约的这样一个情况。我们就是开业的时候，当时就是工作人员就是可能合同拿错掉了啊，我承认啊。但是呢，因为很多人办了卡都是在我们这单独练的，我们当时也是给会员沟通过，同一个品牌，如果说那么你只要给工作前台你说我是其他门市店的，他都会让你过去去体验一下，因为毕竟相互多去体验的话，能感受到我们整个一个品牌的一个服务。采访时门店店长还没有上班，他在电话里回应小王办卡那会儿他还没有接手这家店。关于两店通用这个说法，他也向上级核实过，由于不同门店价格有差异，会员卡只能单店使用，如果小王长期要在学院府店就近锻炼，就涉及到换卡，要付100块钱制卡费，小王不同意付这笔钱。他还提到了另外一个问题，这边的话因为营业时间是比合同上的起始时间要晚一个多月，然后中间因为他们店铺的线路就进水问题，当时说然后又延了大概一个月左右吧，然后中间将过年他们闭店的时间的话大概有3个月左右吧，具体时间我记不太清楚，然后这一部分时间他们觉得可能就是去到学院府店就是我不能再使用了。这个我都给他沟通过，他也讲过，他说你把合同带过去按合同上面来，然后呢要真的是有这个情况，他就会帮你想办法，这个是该你的，少不了你，听懂吗？这位店长表示，前期他跟小王聊得不太愉快，但他已经和学院府店的店长沟通好了，核实清楚之后相应的使用期限都会补给小王，至于制卡费的问题他可以再帮忙协商，两天内会给小王一个答复。188黄金眼记者报道。